这辆才是国内真正意义上的硬升降顶房车，它的车高呢只有2.2米左右，能进国内99%的地下车库，解决了中国人玩房车的痛点，房车停车难和房车闲置率高的世纪难题。它能够轻松地停进一个地下车库的标准的停车位里面。而且这款车还采用的是一个3层叠栏的硬升顶结构，一层套一层，将中国的建筑美学和现代房车制造工艺完美的结合。博格华纳的智能4驱系统的加持，让这一款车如虎添翼。还有后桥的差速锁，4座、5座、6座可以选配。很多车友在后台问啊，于是啊，你们总说你们车有10度电哈，最高能选配到10度电，那么10度电是个什么概念呢？对没玩过房车呀，不知道咋来计算这10度电啊？我们就用最通俗易懂的这个方法来给大家讲啊，带空调啊，因为房车上的耗电大户是空调啊，其实车里面没有什么费电的东西啊，所有的设备都是12伏的啊，很省电的。那么只要开了空调啊，基本上电都是不够用的。那么10度电带这个空调，我们来看一下啊。今天我们在杭州，现在呢大概外边是26度哈，今天呢时速都28度，最高温度呢应该有个地面温度啊，地表温度应该有个30多度哈，很热。你看这外面这个大太阳啊，非常热哈啊。都要戴帽子，不戴帽子啊，太阳晒着不行。好，那么我们现在的这个空调打的是18度，打的是最高档的这个风啊。那现在的风的，大家应该听这个声音，应该能听得到啊，听得到。这个空调，那么我们来教大家认这个库能计。我们现在呢是不是特别满的电，是768安，还有剩余96%，就是我们总共呢是800安时10度电。那么现在我们开了空调的功率哈是减号呢，就是在耗电40安，530瓦就是它的耗电啊。如果这个位置变成加号，那么就是在充电。那么现在呢，可以剩余用电的时长是19个小时，也就是说，照这么一个天气来使用开这个空调，我们还能用19个小时啊，还有能用19个小时。它是一个变频的空调哈，这是个变频的空调，就是说它会根据室内调节的这个温度啊，打比方我设置到20度，我设置到这个，你看我把它这个温度调一下，风速我把它调到啊这个档啊，我把温度调到22度、23度，然后呢，我们把这个风速给它调小一点。这是1档、2档、3档、4档、5档、6档、7档、8档。风速 ，power， 这是最大档位的。哎，这个我这怎么玩啊？哦，看到了。好，在这里，好，调中档，好，调到中档啊。那么现在是23度2档的一个速度，我们再来看它的这个功耗。你看，现在呢353瓦，还能用26个小时。这个空调，这个风吹的人是非常舒适的啊，它是有摆叶的啊，可以摆。你觉得对着人吹不好，哎，我们可以角度都可以调着呢，往上打。大家记住啊，冷风是朝下降的啊，暖风它是朝上的，所以说我们把这个摆叶打到最上边去，能让这个空气室内的空气啊更加均匀。当然，你觉得它的扰流不够，我们在那儿还可以，你看那有一个无孔的插座，我们可以配上一个扰流扇，我们将空气的这个温度跟它进行一个调节。好，你看现在呢还能用32个小时，是不是？啊，它是根据室内的空气的一个调节系统来实时的计算，这个空调的功率啊。一般就是说我们开这个空调满电10度电的话，至少就是说你即使外面有40度啊，我至少能保你用15个小时。15个小时，这就是10度电的一个概念。好，那么今天给大家讲解的这款车呢，就是福特大通新 GH 的4驱的越野的硬升降顶房车啊，这是个硬升顶，现在是降顶的状态。这个车升起来之后的它的空
空调的功率是一样的。为什么呢？因为它是硬顶、硬身顶啊，这么厚的这个保温层啊，它的隔音效果、保温效果跟降顶、升顶车保持一致。所以说，为什么这2年我们的这个星际 H 这款车为什么越来越受到消费者的喜欢哈？现在呢，这个功率啊是什么样的情况？是我还空调、冰箱还打开在这，调到了4档啊，4档的一个状态。你看，冻的这个米酒是不是？上面是冻柜，那哇，你看还有冰块，你看是还有冰，看到没有？这是冰哈，来。我给大家扣给大家看一下，来，是不是冰？这是冰，是不是？所以说没讹大家吧？要啊，好化了，好化了，好，所以说10度电哈是正常人使用的啊，10度电就是我们普通人是用这个10度电，就是开空调。1到2天完全没问题，不开空调10天半个月，保证你不会掉电啊！真正的做到这个用电无忧啊！现在呢是内顶降下来一个状态，我的头到上面呢还有一个胳膊的距离啊，不是一个肘子的距离哈，看这样的一个表现，好，坐到前边，非常舒适，这就是骑行2023款的星际 H 4驱越野升降顶房车的6人对卡座的版本。那投影仪、冰箱、微波炉、KME 的爱马仕空调、高原版的柴油暖风机、高原版的柴油热水器啊，10度的锂电啊。而且还能前后贯通 2.0T 双涡轮的增压发动机，财富技术的8AT 的变速箱啊，博格华纳的智能4驱系统啊，这个驾驶室的软包覆啊，游艇木的地板，升降桌可以变成一个2.2米乘1.9米的双人大床，1.1米的双人大床，怎么样？这款车喜欢吗？好，我们把外观开一下。好了，再做个展会的预告哈，11月2号、3号、4号、5号这一款全新一代的星际 H 的4驱越野硬升降顶房车将在这个杭州进行参展哈。房车专用底盘的一个加持，3470的轴距，1750的后轮距，2.28米的车高，全铝轻量化的车身结构，龙石一体的这个车身结构哈。所以说，我们把这款车直接摆到了 C 位，入门户的第一台。一体的大屏定速巡航，无线充电板，高速2驱、高速4驱、低速4驱，带这个后桥差速锁，带这个2.5吨的准牵引姿势，4条越野的 AT 胎啊，18寸的轮毂，265的宽胎，看这个大花纹，看这个大花纹。好了，各位亲爱的车友朋友们，关于这款星际 H 4驱越野的硬升降顶房车呢，就给大家掰扯到这里。大家有什么想了解的，我们直接在现场来体验宇宙累计为688名房车用户提供改装建议和定制服务，他们反馈回来的意见，宇宙都会在大家新订的车上进行一个调整。所以说，宇宙团购版应该是目前全网应该是配置最高，设计最为巧妙的这个版本了哈。那么本期视频就给大家拍到这里，我们工厂见，展会见，哈哈。